花莲地区因应全中运的赛事呢，在2月7号就提早开学了。玉里警分局为了学生安全，启动了在开学第一天特别指示三乡镇各派出所派员到场，和志工及老师们共同守护学生的上学安全，也在现场宣导落实防疫工作。全国中小学将在2月11号开学，不过花莲4月中就要举办全中运赛事，期间将停课，所以新的学期提早4天到2月7号开学。玉里分局为了学生的安全，启动在开学的第一天，特别指示各三乡镇派出所派员到场，与志工跟老师共同守护学子上学的安全，并在现场宣导落实防疫工作。花莲县为了在111年4月16至21日举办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，因此在2月7日各国中小暨提早开学。本分局为了避免学子们在年假过后尚未收心，以及开学首日交通混乱，因此在各偏乡国中小特别加派警力在现场交通疏导，同时宣导相关的一个防疫作为，来避免交通事故。那本分局将全力推动类似工作，来保障我们辖区的一个交通平稳。玉里分局交通组长表示，依照花莲县政府总重15吨以上含大货车以及连结车行驶指定路线公告，台30线0到15公里除了上午8点到下午6点以外，其余时间是禁止总重超过21吨大型车行驶，但是仍然有驾驶人不顾学童安全，在上学时段呼啸而过，让人看了触目惊心。提醒各位驾驶，玉里分局为了建构更完善的交通环境，会持续取缔以及巡逻，希望用路人遵守交通规则，切勿违规。记者高双双、玉正采访报道。